赢！赢！你听我说，鬼子的援兵越来越多，而且你知道大爷叔子的位置吗？这么盲目的找，不是等于送死吗？死，我也要为我哥报仇，我要跟大爷叔子同归于尽，我不要你管！你冷静点。 师兄，我神功护体，他打不死我。没什么别的选择。燕儿，剑青，别出来！ 你实现，亲我一口吧，亲我一口吧，我。
音乐挡着，它也疼。我啊！它刺激我。你哭了？你为我哭了？影儿，你真的是为我哭的？小贝，丹阳，我有个请求，我想单独跟山青待一会儿，你们帮我把山鹰找回来，我很担心他。好吧，走。你喜欢吗？喜欢，我喜欢。只要是你送我的，我都喜欢。山青，我知道你累了。好好的睡吧，山青，别怕，梅娘会陪着你的，我陪着你一起睡。等我们醒来，那个世界，到处都是鲜花。你不用再费劲地给我采鲜花。
还有我们的孩子，说好了的四个，他们在花丛里互相打闹。只是我们那个世界没有善念，我的幸运手镯你也没有机会给他了，但他一定会幸福的。还是没有数字的消息吗？一旦有了消息，立刻给我接过来。数字啊，希望你能一切顺利。回来我给你请功。据上海传来的消息，舒子小姐她樱花战队全部玉碎，曹大年也一起失去了踪迹。什么？樱花战队全部玉碎？这不可能！目前掌握的消息确实如此，我也感到十分悲痛。接下来上海方面我们该进行怎样的行动？我会安排的，你先去吧。嗨，为什么不做？为什么只有你一个人来？京普特训班的高材生，这一堂实战课你的成绩是负分。作为我最得意的学生，你让我很失望。作为我最得意的下属，你让我丢尽颜面。哼，山鹰战队在回来的路上遭遇樱花战队的拦截，我们与曹大年失散了，没有完成任务，都是我苏海棠一个人的责任。我愿意受军法处置，与山鹰战队的人没有关系。你刚才虽然骂了他，但你根本就没有处罚他。虽然不是他一个人的错，但是他已经愿意全部承担了。你这是包庇。
我如果包庇他的话，我就不会讲刚刚那些话。我只是欣赏他的才能。我不喜欢你对他另眼相看。摸清楚山鹰战队的情况。我的战友离开了，他们相爱多年，如今结伴同行，这样也好，一路上也有照应。许多年来，我一直梦想在一个没有枪声没有炮声的早晨醒来，唤醒我的是鸟声。我一直梦想成为一名船夫，带着人们驶向无忧无虑的彼岸。这一段航程会有风浪颠沛，更会有鲜血和死亡。我带着理想与梦想，也带着脆弱与哭泣，一直向前走，向前走。喂，姓赵的，我们完成了任务，山鹰战队打败了日本老爷，过几天我就回四明山根据地。你怎么着也得给我转新四军了吧，我可不想回单家队。姓赵的，我哥死了，我嫂子也死了，我现在要给他们找一个安身的地方，战友们都一起去为他们送行。从此后我家里就剩下我一个了，新四军就是我的家。我就一个念头，杀日本侵略者，杀，杀，杀。哥，你好福气，能够找到一枝梅这样的女人，为了一束野花就能对你死心塌地的。一枝梅，其实你跟我哥刚刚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心里是一百个不同意的，因为我觉得你爱钱。后来我发现我错了，其实你什么都不图，就图能跟我哥安安稳稳地过个好日子。现在你俩在天上，应该过上了这样的日子。李芝梅，听到我这样说你，你应该在偷笑吧？山鹰嘴叫，你生前，我从来没叫过你一声嫂子。其实，在我心里，你早就是我的嫂子了，我的好嫂子。哥，嫂子，你俩放心，山鹰一定替你们报仇，替千千万万的中国人报仇，把侵略者赶出中国去。1941年12月8日，日本同时对由英国与美国所掌握的东南亚和太平洋岛屿展开攻势，包括偷袭珍珠港，占领泰国和马来西亚，占领香港。现在美国、英国、澳大利亚等国已结成同盟，正式对日宣战。疯了，疯了，日本人真是疯了，简直就是在自掘坟墓嘛。照这样下去，他们很快就会一败涂地。那你有什么打算呀？这日本人最不应该的就是跟美国人宣战，我看他们离战败也不远了。那你跟竹野那边的合作？
一旦日本人战败，所有与之相关的利益都会分崩瓦解。我不得不提前做准备。可你这么做，他们会不会起怀疑呀？不会。我对日本人来讲，目前暂时还是有用的，他们不会拿我怎么样。可是以后我们跟他们的联系，一丝一毫，都不能让他们掌握到任何的证据跟把柄。伯兄。 帮你收拾哥跟嫂子的东西吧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别介呀，咱们都是那样过了吗？祝伟，你当时怎么没死啊？是啊，我当时怎么没死啊？哎哎，我自己走。 你就不怕他跑了，再不回来了？不回来才好呢，成天跟狗皮膏药似的，烦都烦死了。他要是真走了，你就该后悔了。苏海棠，你现在怎么跟他们一样，嘴那么碎？哎，你别跟我玩那些弯弯绕的东西，有什么事儿找我，直说。你今后有什么打算？ 赵团长说，等我完成了这次任务，就让我加入新四军。你呢？我，老马，是不是有新任务给你？这样吧，反正你是我们自己人，别回军统了，更回新四军。你当队长，我当副队长。我也想。 但是什么呀？老师，我的请辞报告您收到了吗？你一点没变，还是那么倔。我苏海棠无能，未能完成护送曹大年的任务，请准我引咎辞职。你以为军统是过家家吗？说不干就不干。 你知道我为了你的事费了多少的口舌，才把你的事情给压下来啊？其实您没有必要这么做，一切后果我自己来承担。你有事瞒着我？是不是中共那边的人走漏了消息？没有。是中共把曹大年给劫走了，对不对？我不知道。海棠。 不管怎么样，你都是我最信任的人，但我只提醒你一句：中共早晚会成为我们的敌人。我们现在只是利用他们的战斗力跟日本人抗衡，但是绝对不能对他们有妇人之仁。你的请辞报告我不准，作为我的学生，绝对不能当一名逃兵。军人的职责就是奋战到最后一刻。回去吧。 让我离开蛇鼠一窝的军统吧。
叶山鹰说要带我一起去四明山根据地。幼稚，你怎么可以听叶山鹰那个丫头瞎胡闹呢？海棠，你可是一枚重要的棋子，不可能随便调动。我现在真的不知道要怎么面对王伯雄。我知道你对王伯雄有师生情，但是你必须要放下感情，理性的面对工作。留在这儿我不知道还有什么意义，这么长时间我什么都没有做，还害了一枝梅和叶山青。你怎么可以这么想呢？为了离开军统，你竟然否定了自己在抗战中做出了这么多的贡献。况且你潜伏的意义不在今天，而是在日后。日后？对，你还记得上次我跟你说的，你说想要去正面战场。我告诉你，国民党对我们没有丝毫的放松，这种趋势也更加的明显。所以即使抗战胜利，国共之间也不会和平相处。你们为什么都这么说？你真的认为抗战胜利以后，国民政府开个大会，大家就可以一口锅里吃饭了？哼，不是我们不想和平，而是蒋介石不会允许我们和国民政府共享胜利的果实。所以你必须潜伏在军统中，准备在抗日胜利以后继续从国民党内部搜集情报。我们不愿内战，但也要防止内战，避免挨打。易志梅和叶山青的事情我都知道了，我也很难过。不过现在有一个非常紧急的任务需要山鹰战队去完成，叶山鹰可能还需要一些时间平复悲伤，但是时间不能等人，所以我想还是由你来尽快传达这个任务。我了解山鹰，就算他心里难受也一定可以完成任务。情况是这样的，有新的任务。什么任务？杀小日本？比杀小日本还要重要的任务，揪出上海的铁杆汉奸。行，只要是跟杀小日本有关系的事儿，就是我野山鹰的事儿。这汉奸比小日本还要可恨，这古语有云。你别古语有云，让海棠接着说。据可靠消息，这批汉奸在日本人的授意下要在上海成立大东亚和平先遣队，这个组织的牵头人是上海航运业的汉奸张少廷。张少廷手中有一个名单，如果我们能拿到这个名单，就能消除一大批隐身汉奸。行，大买卖啊，我们山鹰战队接了。那我们应该从何下手呢？不是海棠刚说完吗？在张少廷手里那个名单。不过在成立大会之后，这个名单就会交给日本的梅机关长颖昭手里，到时候如果我们再想拿回名单的话，难比登天。那我们一共有多少时间啊？三天。行，三天之内我解决张少廷。你千万不要鲁莽，杀张少廷容易，关键是要拿名单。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但是问题的关键是，我们怎么才能接近那个张少廷呢？飞毛腿啊，快速狂奔迎面而上，见着名单我就拿走不就完了吗？张少廷的身边保镖如云，如果想要拿到名单，除非你有隔空取物的本事。没有隔空取物他不会，隔空发春梦倒是他的拿手本事。对，我就会这个，跟你比比不了啊。师兄，那你会的太多了，隔空吹牛，隔空落井下石。你说我跟你比，那不就是小巫见大巫，麻雀见凤凰了吗？现在有个绝好的机会，张公管家的粗使丫鬟前几天得了重病，突然死了。我们的一个内线跟张公馆的管家有数面之缘，可以介绍我们的人去张公馆当粗使丫鬟。我去，我长得最像。你是山鹰战队的队长，还是其他人去比较合适？对，还是我去吧。这我去也行啊，丹阳你不像，一看就是有钱人家的小姐。小贝姐，你一看就是读书人，还是我去，我最像。对，你最像。山鹰胆大心细，又能穿房越粮。穿房越粮？对，穿房越粮。其实山鹰才是去张公馆的最佳人选，
可是，如果你去了张公馆，我要回军统复命，那山鹰战队怎么办？二师兄啊，二师兄成天说自己满腹经纶无处施展，现在好了，给你个机会。但是有一点我强调啊，你要是在我不在的期间让这儿所有的人任何一个丢了一根汗毛，跟你没完。行，你放心，哎，谁要是少了一根汗毛，哎，你就把我薅成秃子。一代才俊，我终于有机会施展我的本事了。这古语有云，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。接着说，说。他说不下去了。下面我来总结一下。啊？不是，哎，这不是我，这不你的活吗？消灭汉奸。先拿名单，名单在张少廷手里，他们家戒备森严，我当丫鬟去冒险。总结完毕。我再总结一下，拿名单。我也来总结一下，拿。哼。哎呀，散会。重庆来电，要求我们立即下达命令，从张少廷那里截获一份汉奸的名单。你说你的名字会不会在名单里啊？担心的事情终于来了。和王伯雄有100个脑袋也不够他们看的。竹野他应该会考虑您的隐秘性。竹野他这么做就是故意留了一手。他威胁我，他把我们两个绑在一块。可是他这么做，不管对他还是对您，会不会太冒险了？他这是在毒我无所不能啊！我看，他是想通过这件事情，看看您到底有多大的能耐。我会让他看到的。小雪。你是我最信任的人，现在我只有靠你啊！我要你在最短的时间内把这份名单拿到手。嗯，我一定会动用我所有的关系，尽量设法接近张少廷。好，那日本人的技术我估计也差不多了，我得为自己找一条后路，也是为咱们日后的日子打算，所以我要你不惜一切代价，把我的名字。从那个名单上给消除掉。另外，我想让苏海棠也参与这次任务。你是一队，他是二队。那到底谁听谁的？听你的。你是总指挥，好吧？这还差不多。好。不过，苏海棠曾经跟新四军组成过联合战队，你就不怕这个消息走漏了？让他们参与，就是要让这件事情做得冠冕堂皇，无懈可击。况且我相信你的能力啊，他们一旦有人介入，你一定会在第一时间发现。我保证完成任务。看花眼了吧？这么大的阵势，可不是你们这些乡下人寻常能见到的。不过在这个大院里，你可不能这么东看西看的。话要少说，事儿要多做，手脚勤快点，没你的亏吃。说不定哪天老爷心情好，赏你几个大洋，就够你乐一段日子了。是。你表叔沈四和我关系不错，但是我告诉你，啊，你要守规矩，不要给你表叔惹事儿，更不要给我惹事儿。啊，我不是吓唬你啊。你知道前些日子那个丫头怎么死的吗？她不是得了疾病吗？什么疾病啊？那是因为她多嘴多舌。那老爷，一个小拇指，轻轻地把她摁死了。你别吓我，我可是见了耗子都会害怕的人。我不是吓唬你，你在这府里，最重要的。就是要做好自己分内的事情，啊！
你的差事就是打扫各处的卫生，要是让我在哪儿发现了一点灰，我可是要扣你的工钱。要紧的东西不要乱动，手脚要干净啊。在哪儿拿的还轻轻放下。伙计好，伙计好。老爷是最讨厌别人乱动他的东西了。处座，您找我。你将功补过的机会来了。重庆方面来电，要你去执行这个重要任务。您的意思是？马上行动，截获这份名单。上官学已经出发了，他是一队，你是第二队。这次行动由他来指挥，这是绝密文件，得到以后不得擅自开启，立即上交。是。那这份名单在谁手上？看，此人叫张少廷。队长，您要的太着急，关于张少廷的情况目前只掌握这些。他喜欢吃凯司令的栗子蛋糕。对，每天都得吃一块，让他的手下阿虾去买。兄弟，哎，那好，谢谢啊。不客气。听他的下人说，他说过烟可以不抽，酒可以不喝，但要是没了这栗子蛋糕，那就是要了他的性命。好，就怕他没有软肋，只要他有软肋让咱们抓到，咱就可以投其所好。进来，进来。啊，老爷，这就是沈四介绍过来的粗使丫鬟。哦，人长得还挺水灵，叫什么名字呀？回老爷的话，我叫杨小妹。老家是哪儿的？江苏无锡。多大了？23岁。23，到了出家的年龄还出来做事啊？回老爷的话，因为家里穷需要钱。以前有没有出来做过事？没有。行，虽然没有出来做过事啊，倒还挺机灵，留下吧。哎，还不快谢过老爷。啊，谢谢老爷。嗯，把府里的规矩好好跟他讲清楚，下去吧。是老爷。电话线接好了吗？好了。放电话的时候小心一点，不要让老狐狸察觉了。是。嘿，请应昭将军放心，和平先遣队的名单我正在做最后的整理。啊，您放心，我知道是机密，名单啊全部在我的保险柜里。真的微笑被狼烟吞没，英勇的梦想变成一把战火，捍卫我的国，让生命宛如歌，无愧于心，献上一世承诺。洒脱的身影在风雨中
穿梭，占尽的心中有一只小白鸽，渴望乌云散，点燃心中的火，在爱的烈焰终结开一把锁。想在两个梦的山坡，等风来，乌云落，看天边的晨曦。